OK，从理解刚刚的分享当中，我读懂了两个词。第一个词的话，其实是财富密码，财富密码。理解从它全球化资本市场这个角度来分析了 TikTok 啊，分析了整个市场上面会有结构性的哪些机会。第二个它是自豪感和使命感啊。我们最早期的2000年左右的国内的互联网都是 copy to challenge， 现在变成了 copy from challenge 啊，我们也有很多很多的这种机会，时代给了我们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机会，有机会能够跑到海外去，去把我们国内的产品去影响到全球。OK， 那么大家有点奇怪，对吧？我怎么又上来了？这个要感谢七天老师，七天老师的话是李佳琦和薇娅的老师啊。OK， 给大家打个招呼。对。是他前天的时候鼓动我说你来做主持吧，你又不去做分享啊，感谢你啊，包括感谢我们七天老师的 Michael 的朋友 Michael， 还有我们的 James， 欢迎你们 OK。 James 的话是长津湖的麦克阿瑟的主演啊，等一下大家可以找他合影啊。 OK 刚刚的话是李总从资本的市场来聊了这个全球化的一些机会。那么我们接下来请大家用掌声热烈欢迎我们艾瑞咨询的出海研究负责人 Jolly 和大家分享全球短视频的机会，大家掌声欢迎。